欢迎回到宝岛自由行魅力游台湾的晚间新闻节目现场。今天我们又有特别来宾要跟大家一起分享建筑美学哦。那么其实想要拥有设计感的居家一直都是很多人的梦想，尤其在亚洲地区这几年的设计趋势，除了想要拥有创新概念跟现代都会风，还是很多两岸四地朋友们的选择之一。那你想要住得好，住得有创意，又想要住得有品味，其实设计师的角色很重要哦。毕竟这个是房子，不是每天在更换的。那么其实今天我们就有请到这个幸福空间的设计师来跟我们分享一些建筑上面的理念，还有一些房子如何把它从小空间放大的一些小撇步。我们首先欢迎的是惊喜设计的刘淑玲设计师。 Hello， 大家好。还有另外一位是来自富艺设计的陈景树设计师。哎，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好，那么其实两位都是非常有经验的设计师哦。我们的节目呢，偶尔都会有请这些一些知名的设计师来跟我们分享一些建筑跟居家或者是商业空间装潢的一些概念。那一般来讲，我们通常在台湾这里的建筑风格会不会跟，或者是设计居室内设计的风格会不会跟对岸所喜欢的有不同呢？我们先请陈设计师。其实有可能哦，因为居住的一些环境跟生活习惯其实会带动整个设计的氛围的不同，包括一些审美观跟一些喜好都有可能因为就是整个人文素养或是环境的关系而会产生落差。那个我们的刘设计师呢，因为我知道其实刚刚在广告中聊的时候也知道两位其实在对岸也是有一些作品嘛，你会不会觉得对岸的朋友，就是中国大陆这边的朋友跟台湾这边朋友喜好不同呢？会还是有一些就是文化上面的差异性。还有一些生活的体验哦。所谓文化跟生活的体验指的是生活的体验是什么一部分？指的是说像是地区性的是不是？对对。还有就是说像我们在台湾就是室内设计在台湾是已经一阵子了。对，所以它我们都比较多元化，材质上面运用上也是比较新颖。所以这是可能台湾这边台湾建筑师的优势，台湾设计师的优势，就可能我们在这一门的学问上面是专精比较久的。对，所以我们知道的东西可能是我们设计过的面向，可能会比就是也许在中国大陆目前所培训出来的设计师还要广就对了。那我们就其实我觉得现在人越来越注重居家环境哦。但是台湾跟对岸有一个很不同的算是习惯吧。台湾买房子可能会就是连装潢或者是就是整个整体设计是一起卖给业主的，可是在对岸好像比较常会出现毛坯屋，所以等于说一切东西还是要有设计师再去设计，然后依照这个业主想要盖的东西再盖，是这个情形吗？目前来讲的确是这个情形哦。台湾在整个样品屋啦食品屋其实发展得很成熟。对，那它有可能就是说借由一些样品屋营造的一些氛围的一些体验哦，然后打动这个买房子的一些就是说让他有点感动哦。那在大陆那边就我了解来讲的话，它是属于比较发展来讲，它是举毛坯。那毛坯的话就是你以后你要去处理一些包括里面的一些内装啦，包括一些格局的一些变动，可能都要找专业的人来处理，要重弄就对了。对，那这样格局的话如果找到的人他的一个专业度会影响到以后格局的一个好坏哦。是，而且说实在我相信这里面是很多那个专业在，比如说原本的格局怎么样，到底能不能够打掉，到底能不能重新格局，或者是像毛坯屋我到底是不是该做这个系统式的家具，还是说我直接就买现成的东西来进来摆，这些东西其实都会影响到这个房子日后给人家的一个观感，对不对？没错。那像我想问一下就是刘设计师，因为其实您有提到说刚刚其实是我们私底下聊天的时候有聊到说您不只是做居家环境的设计，你们公司还有做一些像饭店类的设计，也是在对岸那边有这样子的作品在。对。对，去年的时候有承接一个案子在安徽。那我们是帮他整栋饭店做一个
比较完整的规划，以徽派建筑的元素做主轴。以什么建筑？徽派建筑。徽派？什么叫徽派建筑？安徽。哦，徽派。安徽的特色是什么？对，它就是以灰色砖瓦。所以安徽还真的是灰色哦。哦，因为这个此灰非彼灰呀、啊，对不 对, 对, 对？灰色的灰跟安徽的灰不是不同灰的，对，所以他们的安，你的意思说就是安徽的在地文化，他们也比较喜欢灰色调的东西，对。啊、哦，对对。然后、哦、哇，这还蛮有意思的。我们为了接这个案子，我们有到那边实际上去做一些考察。所以算是必须要了解你的客户。从头到尾跟从里到外的了解他，对 对, 对。那在这个我们陈设计师这边，您所接触过让你印象比较深刻的案子，比较深刻的案子是这样哦，就是说，其实住家它是一个很个人的空间，对对。那有可能就是说，你今天买到一个你喜欢的房子，那我们必须要去把这个房子的特色如何导演出来，这个是我们在设计必须要去思考的，就是说。这么多房子，你喜欢这个房子，绝对有它的优点。那我们要让这个优点啊去做一个延续。对。好、哦，那个人在里面生活，又有个人的一个所谓的文化跟生活习惯。那必须要去做融合。所以我们有一些，比如说像面河景的案子，或是说像在闹区，他可以看到101的案子。对，那这种在设计的时候，你都必须要考量到说，屋主居住者他当初的一个买这个房子的初衷。啊，在什么地方？那你要让这个这个喜好，啊，这个当初喜欢这个房子的点哦，如何透过设计的角度让它无限的对延伸下去？对。像我们现在画面上看到的是您的作品吗？是，它在信义路。哦，是信义路。对，在信义路上。这看起来坪数不小的。它的室内大概在40几平哦，全幢才40几平吗？看起来很大哎。因为在小坪数的中型小型的坪数哦，我们在设计的时候必须透过一些延伸的手法，让在视觉上有一直往前有扩散的一个效果。是，对。所以你所操作的，像是以这一个案例来讲，您所使用的可以延伸视觉，因为40几平现在。我不清楚对岸的房子，可是台湾的公设比是相当高的，有时候几乎一半，很夸张。这个案子它全幢应该是60几平哦，啊，室内大概在45平左右。那我们在客厅的时候用了一道这个石材啊，这个石材是冻石，那我们做这个横向的一个延伸，所以我们从玄关往前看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整个视线是往前拉，是的感觉，对。有，我有注意到，刚刚我带到客厅画面的时候，那个墙面似乎有凹槽，对，这就是那个目的嘛？对，就是视觉延伸。它透过一些层次，然后灯光啊、让我们的目光哦，就是说你一进到这个房间，因为其实台北寸土寸金哦，它虽然是40几平哦，那你要怎么样营造出进来这个房子的一个开阔感？那它面信义路，所以说我们在整个外面的一些光线，然后视觉的一个落点，都必须要去考量到。可以举例吗？因为其实这样讲很抽象，而且我的确，你刚才一讲灯光的时候，我都很仔细的在看这个作品的灯光。我发现你灯光有很多点点式的，由上往下，就像这样子，感觉好像上面有花纹一样。是，因为我们这一道这个应该是客厅的一个主题，我们这次用了一个很大量的食材。那这食材来讲的话，事实上我们会强调它，可是又不想过分去凸显。所以我们就用了一些比较没有光泽，它所有消光面的一个冻石的材质。那它会显现出它既有的一个质感。对。那利用凹凸的一个堆砌的原理，再加上灯光的一个点点哦，可以让整个石材的一个感觉，就是说把它的质感呈现出来。可是因为它这个点点从近到远，一直往前，所以你在整个视觉会产生一个趣味性，就是说你借由这个灯光的安排。一直往前到这个窗户的一个落点，你会觉得说，哎，它好像是没有止境，好，一直视觉上一直往前推进的感觉。哇，好巧妙哦！那我们就来看看这个我们另外一位刘设计师你的作品哦，因为其实通常我知道女性的设计可能会把一些柔美的气息带进去，我不知道，当然了，每个人个性不一样，或是每个人作品的风格不一样，你觉得你自己的作品风格特色在哪里？我们。像我们比较擅长说是以比较
美式极简风，极简风，嗯，然后就是用像雾面烤漆，嗯，然后再搭配实木，还有一些铁件，铁件，对，哦，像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是您的作品吗？嗯，对。其实我觉得蛮特别的，因为你突然有几个，当然我不知道是不是这个业主自己去选择的家具装点，可是像刚刚在一个就是很原木色系的环境当中，突然出现几张很彩色的椅子，这有什么特别的作用吗？点睛吗？还是对，有是其实就是因为我们这个案子它是旧翻新的案子，这也是在台湾嘛，对不对？对，嗯，对。所谓旧翻新是它是几年的？它这个大概十年的房子。哦，嗯，啊，因为这个是业主是从事医疗，对对，嗯，那他喜欢是美式休闲的感觉，嗯，然后他希望把，空，他把隔间我们就把它没有太多余的隔间，对。然后让他就是感觉有 loft 的感觉，就是餐厅、厨房跟客厅有，就是穿透性很强，可以一体成型这样子。对对，很舒适的感觉，然后搭配他们的喜好的颜色。嗯，所以他们喜欢的可能就是原木色系。对。哦。因为我真的觉得，就是刚刚这两个作品，就是可能是一位是男设计师做的，一位是女设计师的作品，感觉起来女生的好像是稍微比较有柔美的气息在里面。嗯、对，那当然这可能是要看业主自己本身的喜好、嗯，所以基本上你们是会针对业主的喜好去做量身打造。可是我也很好奇，想要问一下，就是刘设计师，像您刚刚讲的老屋翻新，它会不会比较？哎，您原本的那个作品是新屋嘛？是新房子。那老屋翻新会不会有比较麻烦的地方，或者是您觉得没有什么？这都很简单。哎，老屋翻新的话，其实是要第一要先看屋况。嗯嗯。那我们要先去做修缮的部分，例如像水管或一些管线，去先把它修缮成一个至少是没有问题的状况。对对，新屋的状况，然后再开始去做设计。哦，那会不会就是比如说有一些格局想要变动比较难，可能它原本的屋子是什么样的格局这样，会吗？其实格局的话，只要没有动到建筑外观的部分，嗯，或者是承重墙，其实里面的格局是可以去做调整。哦，都那个都没有受限就对。对。那我们陈设计师有要补充的吗？就是您对于老屋翻新啊，老屋，因为它已经有一定的年纪哦，嗯，所以在一些设计上来讲的话，可能在结构上，或者是说在防水上哦，它必须要去做加强。嗯，哦，那当然是说因为它比较有屋龄了，对，所以说跟这个邻居之间的一些管路的一些纠结，可能也要考量进来。嗯，像我就曾经啊有看过说，哎，把椅从隔壁跑到我们家，哎，那这些细节其实在这个做老屋翻新的时候，他必须要去做思考的。是，对。好，今天非常谢谢两位设计师来到现场，跟我们分享一些就是有关于房子如何设计，然后如何把小空间玩视觉放大的一些这个特殊的方法哦。那么先休息一下，我们等一下回来，一样会有另外两位设计师来跟我们分享更多的这个就是装潢房子的一些概念。